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部动画短片《少数人的晚餐》。小猫不堪猪的统治愤然起义，一个动物世界的新主人诞生。本片用10分钟讲了一个有关社会政治的黑色预言。猪脸人围在一张餐桌前，不断的进食，偶尔给瘦小的猫群一点残羹冷炙。这些猪瓜分了所有的资源，而剩下的小猫则积弱不堪，嗷嗷待哺。最终资源耗尽，饥饿的小猫眼睛发绿，转眼间化为猛虎，放肆的登上餐桌，一场风暴在所难免。于是小猫成了新的主人，它们瘦小的身影印在墙上，变成了一头头猪。最终变革带来的并不是希望，而是永恒的轮回。本片最大的看点就是动画里的动物都是对现实的隐喻。戴假发的法官代表法律和制度，在新秩序建立时他最先出现，不过暴乱的时候他也是最先被打倒的。牧师代表的是宗教统治，戴着红蓝领带的是政客，他们代表着不同的政党。戴着眼镜的记者代表大众媒体。除了这些角色之外，瘦小的猫咪代表着人民，他们互相争夺统治阶级指缝间漏下来的残羹冷炙，在统治者周围转圈，名叫讨好。从这部作品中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类社会的缩写，也有很多暗藏的细节等待观众来挖掘。这是一部欧美制作的极具讽刺意味的动画短片，也是一部非常棒的动画短片，也是一部非常棒的动画作品。这部作品对现实世界有着惊人的洞悉。这部短片不仅仅展现了对社会和经济情况的恶化担忧，同时也向人们展开了一幅悲观的画卷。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，即使被短暂的阻断，过去的一切还是会卷土重来。本期的内容就是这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